佛法是卢台长用生活的语言来讲解高深的佛法，既从人生的哲理上来解释，又用日常生活中浅显的例子，在白话佛法中领会深奥的高层次的佛学理论，开启我们芸芸众生的佛性，修改我们的命运。请收听卢台长的白话佛法。好，听众朋友们，欢迎大家回到我们澳洲东方华语电台。今天是2014年8月21号，星期四，农历是7月26。那么下个星期一呢，就是农历8月初一了。那初一十五，希望大家多吃素，多念经。好，听众朋友们，下面给大家有十几分钟的白话佛法之后呢，给大家继续做我们的悬疑问答悬疑综述节目。听众朋友们，学佛做人心平气和，学佛做人要心行平直，也就是说我们做人做事情不能小脑筋打拐弯太多，也就是说我们很多人做人小肠子太多，小脑筋太多了。我们说讲一件事情实实在在，你就平平安安的去想，不要转弯抹角的太多，你这样的在自己的脑子里不知道转了多少个弯，你会把别人的意思就会歪曲了。所以很多人经常动小脑筋，他的脑细胞就比别人死得多。这就是为什么很多聪明的人到了晚年容易老年痴呆，因为他的脑容量不够了。所以你平平安安心直就是道场，心里想的问题就直接去想，你就不会心怀鬼胎。所以当一个人能够明白你想得多有时候会曲解别人的意思，也会让你的心得到不正确的想法。所以台长告诉大家，如果我们现在做人举个简单例子，你讲出来了，你不要再去想，因为你越想会越糟糕。比方说你今天讲了一句话，你只要一想说，哎呀，这句话我得罪他了，我得罪这个人了，我讲这个人是不是他会从另外一个意思去理解，这个时候你就会在对方形象当中产生一种愧疚感和非常尴尬的感觉。所以你反而实实在在不去想，别人会感觉到你没有在讲他。所以有时候人不要去想着讲，简单的问题不要去想的太多，复杂的问题简单的去做，简单的问题认真的去做，那你就会心胸宽阔，海纳百川。所以台长跟大家讲，我们人不能活在惧怕当中，不能活在恐怖当中。所以有些人讲话非常的累，生怕别人会得罪，因为你想了你就会做了，因为你心中觉得别人这句话在讽刺你，你就会心中产生嫉妒，产生嗔恨感。所以我们说有时候人是自己在搞自己，并不是别人在搞你。自己想想你就会越想越难过，自己想想你就会想到我今天做人到底怎么样在做，实实在在不做坏事，我们不偷不抢，我们钱是赚来的，我们不管做什么事情都是一个真挚真诚的人，这样你就是一个有德的人，有德的人就是一个善良的人，善良的人去学佛修心，你就会有德，你加起来就叫功德。
听众朋友们，我们要消除自己身上的一切污垢，我们在人间没带来什么，所以我们也愿意放下一切，因为我们知道不放下也带不走，既然没有带来，我们还不如放下。因为台长经常跟别人说，我们到了这个地球，就相当于我们到地球来做客，我们没有给别人家里带来什么，我们也没给地球带来什么，所以我们走的时候，地球也不会让任何的东西给你带走。所以想明白这个道理，走的时候还是自己的灵魂来，来的时候也是这个灵魂过来。所以想一想，你到地球上是临时居住的，你不要以为你是永久居民，既然你不是永久居民，还不如早一点放下，不要等到万般无奈之下你才放下，这样才是真的万般无奈啊。早一点放下，给自己多一点自在安详，既然带不走，我们就早一点放下吧。多学佛，离开六道，用出离心来维持，用愿力让自己修成佛。地藏王菩萨的愿力很大，地狱不空，誓不成佛。阿弥陀佛有48大愿，每一个愿力都是为众生着想的，都是帮助众生离苦得乐，没有一句是为自己的。所以我们一定要修出离心，要懂得在人间我们就是来帮助别人的，在人间我们就是要忘却一切烦恼，我们要慈悲众生，我们要让更多的众生离苦得乐，我们要劝化他们能够有愿力有出离心，这样他们会找到自心修心的方向，所以我们就脱离六道，不会再懂得在人间的一切苦。物欲世界不能让我们永远满足，也不会让我们永远开心，我们到人间就是来承受一些痛苦的，所以要觉悟一切有情众生的苦，就是必须要觉悟，要明白所有的有情众生，包括猫狗等，都是我们的有情众生。因为你不知道这个猫这个狗跟你前世是什么关系，很多人养的狗和猫说不定前世是你的爷爷或你的奶奶或你的曾祖父或是你的孩子，他们都是有情众生啊。想一想，动物宠物生病的时候跟人一样难过，身上流血时的痛跟人一样的，理解众生这是学佛，度化众生这是学佛，解除众生的痛苦，那才能成佛呀。听众朋友们，大家要多挤一点时间出来念经修行。很多人说我很忙啊，时间没有啊。台长告诉大家，时间是像海绵一样挤出来的，你不挤它，它永远不会出来。所以你再忙，你也要挤出时间来念经，多多的修心，多多的念经。很多人一辈子就是在悲惨当中度过，因为他不知道在人间应该怎么生活，所以他等到死的时候，因为他躺在床上，他明白了他要离开人间了。
那个时候难过，看见这么多熟悉的脸，看见那么多爱过自己的人，看见还有那么多物质的东西，不舍得呀，离不开呀，但是无奈的瞬间什么都没了。所以为什么要跟着师父学，跟着台长学，就是要学永久的东西。因为我们心中的拥有胜过一切，因为我们心中的富足胜过你生活当中的富有，心中的知足胜过你在人间得到任何的满足啊！所以希望大家一定要好好学佛，好好修心，调整身心，进入佛境。好，听众朋友们，今天呢，我们的白话佛法就到这儿结束了，非常感谢听众朋友们收听。好，那么我们接下来给大家继续做我们的悬疑综述节目。